接下来请收看爱护生命卡通动画系列。和狐狸做生意。在山林里生长着许多名贵的药材，许多村民采完后都会拿去卖。阿周为了生活，每天都会去山上采集草药。现在值钱的草药越来越少了。可不是吗？前几年在这地方还能找到灵芝，今年竟然一个灵芝都没看到。这些年灵芝的价格越来越高，我看它都快被采光了。是啊，现在要想再采到灵芝那样名贵的药材，我看只有去山林深处了。没错，不过深山处经常有野兽出没，太危险了。这几年山林里哪还有什么野兽啊，我们不如再进去找找看吧，说不定会有大收获呢。阿周，你别开玩笑了，要是真遇到了野猪熊什么的，那可就糟了。是啊，可不能为了钱把命搭进去啊。哦，为了能够采集到更多更名贵的草药，阿周第二天便带着一把砍刀，背着竹篓来到了山林深处。这里果然很少有人来，连条路都没有。哎呀，蓄骨草，这里竟然生长着那么多蓄骨草。说完，阿周急忙朝那药草跑过去。这时候，不远处的草丛里传来了一阵沙啦啦的声响。阿周听后愣了一下，然后急忙循声望去。不远处的草丛在不停地晃动着。糟糕，不会是有什么野兽要出现吧？阿周急忙将腰间的砍刀抽了出来。突然，一只小狐狸从树丛里钻了出来。他好奇地东看看西瞅瞅。啊，原来是一只小狐狸啊，它看上去应该是刚出生不久的样子。阿周取下自己身后的竹篓，悄悄地靠近小狐狸，然后一下子将其扣在了竹篓里。妈妈，妈妈！真没想到，今天竟然有意外收获。阿周将这只小狐狸带回家，然后关在了一个用铁编织的鸡笼里。这只小狐狸长得蛮漂亮啊。是啊，如果它再长大一些的话，那这张皮毛可是能卖个好价钱。只是它太小了。我可以把它养大再卖掉吗？阿周，这是狐狸不是狗，把一只野生狐狸养到成年几乎是不可能的。为什么不可能啊？野生狐狸的自由欲非常强，他们会想尽办法逃跑的。你抓的这只幼狐还没有断奶，如果没有母狐狸的奶水和照顾，它是很难健康长大的。没错，而且你将它带回到了村子里，母狐狸一定会循着气味找来的，到时候它说不定会报复你的。哼，我才不相信山里的狐狸敢跑进村子里，即便它跑来了，又能对我怎么样？然而当天晚上，阿周便被一阵弄擦弄擦的声响给吵醒了。这是什么声音啊？啊！阿周像是想到了什么，他急忙下床来到窗边朝外看去，只见院子里的母狐狸正拼命地用牙啃咬着铁丝。妈妈，妈妈，快救我出去啊！太硬了，根本咬不动。孩子，不要怕，妈妈一定会想办法把你救出来的。母狐狸思考了片刻，接着它咬着笼子使劲地拉扯着。多亏我已经把鸡笼用铁链子拴在柱子上了，看你哪里能拖得走。糟糕，笼子竟然被拴住了。妈妈，我好饿。宝贝，妈妈这就给你喂奶。说着，母狐狸竟靠在鸡笼旁站立了起来，前腿勾住笼顶，将肚皮紧贴在笼壁上。小狐狸透过鸡笼的网眼吃起了奶。这只狐狸可真有办法啊。正在喂奶的母狐狸听到了屋内传来的声音，
不由得大吃一惊。他急忙朝窗户望去，看到了正朝外看着的阿周。母狐和阿周对视了一下，然后转身跑走了。阿周来到了院子，他看了看鸡笼和里面的小狐狸，然后又朝母狐跑走的地方看去。他竟然能找到这里来，不过找到这里又能怎么样？他绝对救不了自己的孩子。天亮之后，走出门外的阿周发现关小狐狸的鸡笼旁竟然放置着一个大灵芝。他惊喜地来到鸡笼旁，捡起那个大灵芝。哇塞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里怎么会有这么大的灵芝啊？阿周一边说着，一边打量着手中的灵芝。突然他看到了灵芝上的牙印，接着他又瞅了一眼鸡笼上的牙印。难道这是那只母狐狸叼来的？不管怎么样，这么大的灵芝可是能卖个好价格的。阿周拿着灵芝正准备回到屋子，突然听到身后传来了一阵狐狸的叫声。阿周一愣，于是便停下来扭头循声望去，只见那只母狐从院子里的排水沟里钻了出来，正朝着阿周不停地叫着。你这个家伙竟敢在大白天的跑进村里，胆子可不小啊。那母狐突然双手合十，朝着阿周弯腰点头，然后轻叫了几声。阿周被他的举动惊到了，他看着这只母狐，然后又看了看自己手中的灵芝。天啊，这只母狐狸不会是在和我做交易吧？你这是想和我做生意吗？要用这个灵芝来换回你的孩子吗？难道你觉得你的孩子就值这么一个灵芝吗？说着，阿周将灵芝丢在了地上。那母狐见后愣了一下，然后叫了一声，转身从排水沟钻了出去。阿周看到母狐走后，弯腰捡起了那个灵芝。真是没想到，狐狸竟然会和人来做交易。如果不是亲身经历，说什么我也不会相信。第二天一大早，走出屋外的阿周发现，关小狐狸的鸡笼旁又放了一个灵芝，而且这个灵芝比昨天的那个还要大很多。哎呀，好久没看到过这么大的灵芝了，这可值好多钱呢。阿周伸手捡起了那个大灵芝。这时候排水沟里又传来了母狐狸的叫声。阿周扭头循声看去，只见那母狐狸正用期待的目光看着自己。好吧，看在这个大灵芝的份上，我就把你的孩子给放了吧。此时阿周似乎临时想到什么，又再看看小狐狸。如果我这样就把小狐狸放走了，那母狐狸就再也不会带灵芝来求我了。而我如果一直扣押着小狐狸，那母狐狸就此心切，一定会天天带一个灵芝来。那我就再也不必辛苦上山采药了。明天你再带灵芝来，我才会考虑放它走。今天就让它暂且留在这里吧。母狐愣了一下，它朝着阿周大叫了一声，然后钻进排水沟里跑走了。笼子里的小狐狸朝着排水沟母狐刚才待过的地方发出一阵阵哀叫。这可真是个聚宝盆啊，以后我就指望你发财了。可不能让聚宝盆跑掉啊。老板在吗？现在这么大的野生灵芝，估计也只有深山老林里才有了。阿周，你这是从哪里弄来的呀？当然是我从山林里采的。阿周，我们是老朋友了，你干嘛要骗我呀？这两个野生灵芝上还有动物的咬痕，我想这应该是什么动物从山林里叼出来的吧。这你也看得出来？你说的没错，这两个灵芝的确是一只狐狸从山林里叼出来的。阿周一五一十地将自己如何抓住小狐狸、母狐狸如何来找自己做生意的事讲出来。阿周，做生意需要公平公正、互利互惠，你怎么能失信呢？你说的那是人跟人之间做生意要诚实和信誉，和动物打交道
不要那么讲究。那只狐狸如此的通人性，你这么失信于他的话，我看他是不会再带灵芝来给你了。我不信，只要小狐狸还在我手里，我就不信他会不来。正如阿周所说，那只母狐狸依旧每天光顾他家，只是再也没有带灵芝来，而是带来了一些有毒的蘑菇和野果。天啊，那只可恶的狐狸怎么送来了这么多毒果子？这要是让家里的鸡吃了，可就糟了。阿周开始清理起院子里的毒蘑菇和毒果子。这时候，那只母狐狸又从排水沟里钻了出来，它朝着阿周叫了两声。阿周听到后循声望去，你这个家伙，今天为什么不带灵芝来？我告诉你，如果下次你再敢带这些毒蘑菇、毒果子来的话，我就让你的孩子吃掉他们。怎么样，那只狐狸还给你送灵芝吗？别提了，那家伙灵芝没带来，反倒带来了一些毒蘑菇和毒果子。那只狐狸知道灵芝的价值，他认为两个大灵芝换一只小狐狸绰绰有余，所以才会用那些东西来向你表明，对你无休无止的索取，他是不会答应的。我不信那只狐狸会如此聪明。再说了，小狐狸在我手里，我就想用它换更多的灵芝，它爱换不换，随便它。哼，一只狐狸要和我做生意，别做梦了。阿周，狐狸可是满怀诚意的和你做生意，一个动物都那么少信用，而你却失信于它，这样的话，它是会报复你的。它不就是往我家里叼毒果子吗？除了这个，它还有什么能耐呢？然而隔几天，那只母狐狸在阿周家门口拉了一些臭气熏天的狐狸屎。哎呀，好臭啊！可恶的狐狸，你就别让我逮到。又隔一天，上山采药回来的阿周，发现自家的床上竟然被狐狸尿了一泡尿。可恶的狐狸，竟然跑到我的床上撒尿！阿周，看来那只狐狸是缠上你了。我看你还是把那只小狐狸放了吧，否则它是不会善罢甘休的。好吧，算我败给他了。狐狸，你给我听着，我现在就按照之前的约定把你的孩子给放走，以后你就不要再来捣乱了。说完，阿周打开鸡笼，小狐狸飞快地跑了出去。第二天，当阿周打开房门时，吃惊地发现在院子里摆放着一个大灵芝，而那灵芝上依旧留有那熟悉的齿痕。或许这个灵芝是他给我的补偿吧。唉，看来和动物做生意也得规规矩矩，守信用啊。科比奇遇记。好蓝的海啊，真漂亮。科比，你看叔叔给你找到了什么？哎呀，水果糖，这种糖果很好吃的哦。拿去吃吧，科比。好的，谢谢叔叔。再过一周我们就能到你父母那里，到时候你就可以见到他们了，会不会很开心呢？太棒了，谢谢叔叔，我终于可以看到我爸妈了。跟随叔叔找父母的科比，每天都会在甲板上看着大海，他希望能够尽早地看到陆地，因为他的父母就在那里。这时候突然传来了一阵刺耳的嘶鸣声，科比急忙循声望去，只见不远处一匹黑马正立着后腿，前腿在空中乱舞，他浑身是汗，眼睛还绑着一条围巾。快，赶快制服他，可别让他伤到人。桀骜不驯的黑马竟然让他跑了出来，真是糟糕。快，我们赶快带他离开这里。被套住的黑马依旧不停地挣扎着，他甩着马蹄想对驯马人发起进攻，驯马人拿起皮鞭朝黑马不停地抽打着。你这个家伙脾气还不小呢，你给我老实点，不然我就再好好教训你一顿的。
这匹黑马真是太可怜了。科比，你怎么跑这里来了？那匹野马太危险了，我们赶快离它远一点。叔叔，那些人为什么要这么对待那匹马？那是一匹还没有驯化的野马，要想让它听话，必须要有一些方法。好了，我们不要待在这里了。当天晚上，科比偷偷溜进了船上的马厩房，他一眼就看到了被关在狭小空间的那匹黑马。他原本习惯在宽广的草原上生活，可是现在却被监禁在这狭隘的马厩里，真是太可怜了。大野马，你是不是感觉很痛啊？那些人做的真是太过分了。大野马，我知道你很生气，来吃点糖消消气吧。大野马愣了一下，他盯着科比看了一会儿，然后又看了看面前的那块糖，显得有些疑虑。大野马，你尝尝，这糖可甜了，吃吧。大野马又看了科比一眼，然后伸出舌头舔了一下，接着他一口将糖吃进了嘴里。怎么样，我没有骗你吧？下次我还再带糖给你吃。嘿嘿。接下来的几天，科比每天晚上总会溜到马厩那里留下糖果。这天晚上天降大雨，科比没有去马厩，突然一声巨响，轮船猛烈地晃动了起来。不好了，船撞上了冰山，马上就要沉了。我们得赶快离开这里，救生船在那边，我们赶快过去。哎呀，这是怎么了？孩子，快跑吧，船马上就要沉了。大野马，他还被关在马厩里呢，我要去救他。大野马，这艘船马上就要沉了，我们得赶快离开这里。说着他解开了铁链，没有束缚的黑马一下子从马厩里窜了出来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轮船剧烈地晃动了起来，船板开始倾斜，科比一下子跌倒在地，并顺着甲板一下子掉进了海里。救命啊，救命啊。大野马，快来救我。说完他一下子便沉入水里，大野马立刻潜入海水中，然后来到了科比身下，快速地将在水中的科比拖出水面上。科比气喘吁吁地趴在了黑马的身上，他紧紧地抱着黑马。谢谢你大野马，要是没有你，我今天可就没命了。这时候轮船发生了爆炸，整个船沉入了水中，落水的众人乘坐着救生船离他们越来越远，也没有看到科比他们。天渐渐地亮了，太阳出来了，大野马驮着科比在水面上游着。科比不知道大野马凭着本能可不可以把他带到陆地。大野马，我们真的能到达陆地吗？大野马，你是不是很累了？我想我们过不了多久就会被海水吞没的。大野马，你还这么有力气，难道你还没有放弃吗？好吧，既然你这么有信心，那我也不能失去希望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抱着大野马昏昏欲睡的科比突然听到了黑马的嘶鸣声。他睁开眼睛，一眼看到了前方的海平面上出现了一个小岛。哦，小岛，太棒了，前面有一座小岛，大野马，我们有救了。黑马也很兴奋，他加快了速度朝小岛那里游去。当他来到潜水区，立刻撒腿朝海滩跑去。他们一起兴奋地躺在沙滩上。哈哈，大野马，我们终于得救了。肚子饿了，我们好久都没有吃东西了。大野马，我们去找点东西吃吧。
我饿得一点力气都没有了，两条腿软得就像棉花糖一样。哎呦，大野马，你是要驮着我吗？大野马，谢谢你。大野马驮着科比朝树林里走去。这个小岛有充足的淡水和野果，科比和大野马吃饱喝足后，便来到海边一块岩石上看着大海，希望能够看到路过的轮船拯救他们。大野马，我们来到这里有一个多星期了吧？不知道我们还要在这里待多久，不过多亏有你陪我，大野马，有你在身边，我在这里住多久也都不在乎的。你也喜欢和我在一起是吧？啊，大野马，你快看啊，船，一艘船，有人来了。喂，我们在这里，过来帮帮我们啊。嘿，前面好像有人在求救。大野马，快叫，大声叫，他们发现我们了，我们得救了。哈哈，天哪，这个荒岛上竟然还有一个小孩。我和你说嘛，我看到这里有人你还不信，现在信了吧。孩子，在这个岛上还有别人吗？没有了，这里只有我和大野马。孩子，你怎么会独自留在这个荒岛啊？我乘坐的轮船沉了，多亏了大野马，他将我带到这里。可怜的孩子，没想到他竟然遭遇了这么多的事情。孩子，幸好我们发现了你，走，我们带你离开这里。谢谢你们，真是太感谢你们了。大野马，你听到没有，我们要离开这里了。啊，你要带着这匹马一起走？是啊。那可不行，我们只能带你走，这匹马就留在这里好了。我要和他一起走，我不能丢下他，求求你们了，带着他一起走吧。他太大了，我们的船哪里能装下他呀？是啊，我们的小船没有办法将他带到轮船那里啊。大野马他会游泳，他可以跟着我们一起游到轮船那里的。在船上带一匹马实在是太麻烦了，孩子，还是将他留在这里好了。求你们不要丢下他，他不会给你们惹麻烦的。孩子，你为什么非要带走这匹马？他是我的朋友，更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我是不会丢下我的恩人朋友而独自离开这里的。好吧，孩子，你赢了，你是一个了不起的男子汉，就让他跟我们一起走吧。不过他能够下海跟着我们走吗？要让一匹马主动下海游泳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啊。放心吧，这事就交给我好了。大野马，这是我们唯一的机会，你一定要跟上哦。哦，他好像能听懂这个孩子的话啊。哦，的确有些神奇，看来这匹马真的非常信任这个孩子。我想他也把这孩子当成了自己的朋友了。科比跟着那两位水手上船后，船慢慢开走了，但是大野马刚踏入海水中又快速跳回沙滩，大海还是让他心有余悸。小船渐渐驶离海岸，科比在船上着急地喊着，大野马在岸边不停地跑来跑去，他盯着渐渐远离的小船，不时用马蹄刨地。大野马，不用担心，快过来啊。看来他还是没有克服对大海的恐惧啊。是啊，如果他不过来的话，那我们可就不管他了。大野马，快点啊，我需要你，我们要永远在一起的。黑马看着大海，他大叫了一声，然后扬起前蹄，不顾一切奔向前方，朝着小船飞快地游去。科比见后脸上露出了笑容。我们慢一点，等等他，他很快就追上来了。小船降慢了速度，大野马很快便追了上去。大野马，好样的，你真棒呀。
小船朝着远处的货轮开去，大野马紧紧地跟在小船后面。很快他们来到了轮船旁，上面的人放下了升降机，将大野马吊上了甲板。科比一把抱住了大野马。大野马，你真厉害，我们得救了，以后我们再也不会分开了。真是不可思议啊，这孩子竟然能和一匹没有驯化的野马建立起如此深厚的感情。是的，这简直是奇迹啊。护持生命电视台，邮政划拨，户名，财团法人生命传播文化置业基金会，划拨账号19965232，19965232，银行账号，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，账号012-001-197-388，012-001-197-388，传播佛法，救护生命。佛教慈悲置业曼殊势力中心劝发菩提心文招生通启，此菩提心诸善中王，而苦难众生是菩提心的根本，诸佛菩萨为菩提心之花果，愿菩提心必于众生中求。如何在现行大环境中发起正确的菩提心？能发起菩提心又有哪些因缘？每日我们饮食三餐，但佛陀说的精神解脱法时，我们有按三餐思食吗？进入由净土宗第十一组醒安大师为我们悲泣指引，听闻读诵者无不落泪，修净土法门的行者更需切愿发此菩提心，让我们在五浊恶世中思想波如何不受外境干扰，转成净善的光波，与法相应，与佛同行。课程内容：醒安大师劝发菩提心文，课授讲者心普法师。上课时间：周六上午9:30至11:30。上课日期：7月8日、7月15日、7月22日、7月29日、8月12日、8月26日、9月2日、9月16日、9月23日、9月30日，共10堂课。地址：台北市内湖区康宁路3段99巷10弄2号1楼。报名电话：02-2631-0619，02-2631-0619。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台南分会2023年正式开启药师祈福灯，欢迎台南地区大德为重病者点一盏药师灯，敬请亲临分会登记，不受理电话网络报名。联络电话：06-271-6616，06-271-6616或06-271-6612，06-271-6612。地点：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2段345号。今生比赛，前世然不好相供佛。奇怪，怎么没味道？谁点香味道真怪，这香好怪的味道。